各位道亲来这儿见见面，我们欠得感谢天灵师德，这个不是简单的事情啊。普渡三嫂更归来没有，由民国19年，我们老师师母有夫妇之命普渡三嫂，这个话大家全没听说过。30年的光景，普遍全世界各国，自古以来你考着考着，各国的宗教全是由外国来我们中国，这次由我们中国发展世界各国，由现在这个什么呢大道发展到各国，所以我们求道的道亲大部分全都平平淡淡。我们道的宗旨是提倡我们中国旧有的文化道德，不是随着潮流往下流，晚化人心，前讲的是正心修身，人人正心修身，世界各国不都全好了吗？所以我们得体贴老天的意思，顶到现在大道已经普遍各国，各位亲人慢慢就归天了。老胡和老师用这个训语，我们是神道社教吗？所以达到最末后了，希望大家精益求精，修修自个的内德。外表这好看是假的，我们却有愿呢啊！好好了自个的愿，修修自个的内德。这胡老师说的，最末后了，老天要淘汰了，能够办赶快，不能办怎么样？守住你自个的愿呢。我们求道道亲全有愿，大家可别能忘掉了啊！还得要努力，好，还要更好，还要保守我们现在这个情形，这是最要紧。谢谢大家。